准，细节是关键。影响准度的细节因素有很多，其中后手定位是最重要的拉撞环节。后手定位准度需要长期的练习，形成肌肉记忆，从而才能稳定连续的命中目标。其实肌肉记忆并不单一指后手贴脸位置，它指的是整个拉开弓的动作姿势记忆，包括前手推弓、推弓发力、腕部发力、头部角度、胸部角度、皮筋贴脸触感、后手捏兜和皮筋拉开长度等诸多因素。我们练习时经过反反复复一气呵成的开弓、瞄准、激发，从而形成了固定的姿势、准确的贴脸位置以及近乎一致的拉弓、发力、捏兜和激发节奏，也就进一步提高了命中率和连续命中的稳定性。那么怎样练习才可以尽快提高肌肉的记忆呢？小妹给您分享以下几个小妙招。第一，增加练习频率，而不是一味的增加练习时长。比如一天中您可以分多个时间多次练习，每次不宜超过15分钟，甚至有空就拿几弓打几发。切记前期要固定距离，不可不知道距离瞎练。有些弓友喜欢一站连续几个小时，这样虽也能提高肌肉记忆，但也容易出现反反复复的各种瓶颈。因为连续练习容易造成疲劳，疲劳后记忆姿势变形，甚至会形成错误的肌肉记忆。第二，注意每次激发的第一发的命中率，并且打乱节奏去练习。许多弓友练习时前几发总是不中，后面才逐渐开始提高命中率。其实这样你后面的命中率再高，也很难在比赛和实战中取得很好的收获。所以要把首发命中率提高，就要打乱节奏或随意节奏下练习，才可以真正提高弹弓水平，快速形成肌肉记忆。好了，更多弹弓分享请关注我，我是弓小妹，一个你值得关注的主播。皮筋拉力太轻，买了最厚的皮筋还是感觉力度不够，无法满足自己对皮筋拉力的需求，问为什么没有2.0、3.0等再厚的皮筋呢？今天小妹就给大家带来一种全新的玩法，从而能够更好的解决你对皮筋拉力不够的困扰。当然呢，新的玩法会引起很多的争议，在这里小妹用科学的方法去评测、去比较，用数据给您解答更多的疑惑。
通常我们的扁皮筋组是这样绑的。当我们感觉拉力不够时，其实我们也可以这样绑皮筋，也就是双层扁皮捆绑法。这个方法很简单，但是小妹很少见人有这么用过。下面我们用 0.5 的皮筋，相同的厚度，相同的锥度，相同的拉伸比和长度，相同的珠子大小来进行实测数据。我们先用 0.5 单股进行测试。接下来用 0.5 双股进行测试。当然，一味追求重配，我们并不踢铲，且实际的户外练习中也更难掌控，更难命中目标，更难提高稳定性。扁皮配置我们更加推荐拉开前后手不抖为宜，精准度更高更加稳定的皮筋配置。此方法仅供参考，娱乐比较适合麒麟臂、肌肉燃等类型的工友。我是龚小妹，关注我，下期为您分享更多打准小友好发大财，收获高，打神准，筋骨傲，初练功配置懂，薄用下后选东，锥度小好掌控，锥度大力度猛，侧拉锯长度标，包皮兜平顺牢，不抽手动能绑，天地人有差异，施前贤必受益，金鱼情毁于惑，长协功不离弃，不逞能不攀比，讲和谐通法律，打歪首先，注意力集中，眼睛盯紧目标，抓握攻手不能过度紧张，适当放松前臂，微闭呼吸，这样有助于您前手不会由于过分紧绷而造成手抖。提筋或后手贴脸位置固定，要尽量做到每次位置一样。记住，贴脸是贴一个点上，并不是同一个高度都可以，是一个皮肤点。后手捏兜需要平顺，不上下缺兜，不左右别兜，捏兜力度不宜过紧，以不滑出为宜。每次拉开皮筋长度尽量相同。最后是撒放，记住撒放需轻轻滑出皮兜，不要突然撒开两指。勤加练习，多注意细节，您一定可以打得更准。关注我，我是苏光龚小妹，下期为您分享更多打准小妙招。手捏兜是关键，首先用实验给大家演示一下上下缺兜抱撑头的问题。向上缺兜抱下弓门，这是向上缺兜抱下弓门的慢镜头，然后向下缺兜抱上弓门，这是向下缺兜抱上撑头的慢镜头演示，是不是很可怕？兄弟们，接下来左右撇兜的问题，向外撇兜弹道容易偏左，也容易抽手抱虎口，向内撇兜容易弹道偏右。综上所述，皮兜一定要捏平顺。捏兜是打准弹弓的一个至关重要的环节。今天小妹通过实验给大家演示了忽高忽低忽左忽右的一些现象。我是苏高峰小妹，关注我，下期为您分享更